他的脸呢？我播啥脸？我叫你播不是吹，我没有熟啊。好了吗？其实舞蹈对我们来说，就是可能所谓的苦练，可能就是会很多淤青啊什么的，对，那是我们一定要付出的代价。那就是那一支舞蹈，我觉得是非常特别，就是量身定做，为了这就是今天我们代言的这个游戏，没错。好像有说打到不小心打到胸部，其实我们平常都其实都会打到，对，不只是胸部重要，对，敏感部位都有。对，都是这样子的。我觉得就是作为团体，我觉得是难免的。所以 Miko 那时候是真的有生气。哇，不会生气，因为我会打回他用再用力一点，打另外一个部位。对对对，意思就打两个部位啦，什么东西、啊？两位平常都很爱玩电玩，但谁比较厉害？谁比较厉害？但是我，因为反应的那个比较不会像你那么迟钝。对，我稍微迟钝一下，是因为可能。哎，也不对啊，你是妹妹啊。对啊，因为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我老一分钟对吧？对，就是你，就是一定会稍微迟钝一下。所以私底下两个人常 PK 是不是？常 PK， 其实我们各领域都有。对，其实每一分每秒都在 PK， 就是我觉得就是我们生命中不可或缺的部分。对，喜欢的男生啊，也都会那个 PK 一下，到底谁比较好？对，像可能喜欢同一个男生，我们会 PK， 到底谁就是比较优秀一点。才可以拿到这个。现实生活中是真的有同时爱上一个男生，然后姐妹俩互相比。有同时喜欢过，然后真的是会大比较，就是例如男生比较喜欢他哪里，然后我们就会比较说，哎，我就是比较哪里比较厉害。对，我觉得这是一定会的。但我发现就是很多人就对双胞胎就是很有幻想力。对，就是我觉得很多身边的朋友都这样。对，就是不仅仅我们有就是同时想一个男生过，可能男生就是两个都喜欢，想要同时交过交往这样子。所以在这边玩，听说玩的话，里面赢的人会脱衣服，你们真的有玩吗？有感觉有把让对方脱到？就是私下的时候，其实，有时候会还蛮大胆，会玩这种，可是只有我们两个人的时候才可以这样。对，看谁先输，然后脱一件。所以听说你们今年也要拍写真集脱一下，这是计划对不对？对，就是除了演戏之外，就是我们有我们公司有个计划说就是拍写真集。对，但我知道大家都喜欢看，因为我们脱啊什么，是我觉得是会脱，只是说就是要看脱到什么尺度。对，你们自己想象会脱到哪个尺度？让大家去想象一下吧，这样才会有刺激感。但应该还是会征求宅男们的意见。但因为我们两个身材各有就是优秀的地方，所以应该是会就是有各自想要脱的地方吗？对对对，各自要不要讲一下各自比较想要脱哪个地方？你自己挖一个洞哎，没有，应该是说谁的身材比较好？对，都很好啊。对对对，不一样，就可能 Miko 会秀出臀部的部分，对，就可能露出她那苗条的臀部。对，妹妹上围了，对，上围就是比较苗条一点。哦、所以写真集的计划大概是哪时候会推出？下半年应该会很期待。应该暑假下半年，因为暑假比较清凉一点，所以还蛮适合在那时候推的。因为之前有姐妹拿那个 Apple 跟摇摇又推出写真集，因为我看过，哇，他们身材真的好好哦。对，真的好像感觉怎么都比不过，但是我觉得不重要，就重点是你怎么去表现。但是我们有同一张脸呢。对，那是另外一个。优势尺度会，你们会比照这样的尺度吗？就是脱的尺度，就是会比较啦，但是还是最终呢的决定呢，让宅男们来决定吧。对，你有开始为此准备说开始保养跟就是瘦身？其实我们平常有在瘦身和保养，对，所以很多的身边异性缘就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那现在有多多？有多。其实我们好像低调，就是有真的在增长啦。我觉得今年我相信桃花，我希望是可以变得越来越旺啦。对，现在有对象吗？现在有对象，没有啦，还是不能讲，不能讲，对不对？就是有好感的对象，对，但是至于到交往这一块，我觉得还蛮难的。是圈内人吗？你们觉得呢？没有啦，我觉得现在就是要先注重那个事业部分，就是为我们的事业而战斗。对对对，先不要想别的。所以是妈妈反对你们谈恋爱还是公司？
妈妈其实公司没有反对我们了，就是因为已经成年了，对。然后可是妈妈就是她会常说，哎、欸，我跟你说，她会计较，对，她会接受，哎、欸，男朋友一定要怎样啊？就是例如说好了，例如说你男朋友进度不要那么快啊什么的，对对，而且要有责任感啊什么的，她都会提醒我们。所以就现在越不要那么快，你们有保护做自己的措施吗？好像越来越，就是当然还是会保护啊，毕竟我们才十九岁，才十九岁。一定要选谁跟谁，追谁跟谁，娇娇，什么是这种态度？可以不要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因为我怕他们会抢。不是不是，应该说因为他们两个是我们很好朋友，所以我怕就是例如说选一个，他另外一个会觉得说不要跟他们和好了啦，这样子。对，不行啦，我觉得要选，对，不要破坏友情，真的不会因为这样破坏友情，可以。好，谢谢。OK， 谢谢。谢谢。